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地平线：期待黎明》。这样怎么应付接下来的战斗啊？囧了，囧了！对吼，这边还有土匪哎！看他们无声解决。有药草，有。这个不是，这个是。捡一些肉，这附近药草好像很少。我刚刚买了一支雪茄，好想抽，可是在房子外面抽又好热，在房子里面抽味道又很重。所以你会抽雪茄哦？刚刚什么？又是鸟。存，先存一下。叫一只过来吗？来吧，来吧！你们打架的时候到了，怪物擂台开始。练习一下，听说会抽的人跟会喝红酒一样。跟会喝红酒或咖啡一样，可以体会到独特的风味。是哦。加油加油！爆死他们！哦对，哎呀，我就倒了。别输啊！闪得漂亮，闪得漂亮，劈死他，劈死他！做得好，还有一只。哎呀，被击倒了。呼，站起来。能够覆盖的机器里面，鸟真的是算弱了。应该说长腿兽啊，鸟很多只，长腿兽真的是算弱的。像巨
齿刷一打二一打好几都没有问题，长腿兽就这样死了。为什么沙尘暴这么的浓啊？Save these for the trail. We'll save a little. Weather 变好了，这边应该已经是我没有到过的地方，水看起来很平静。我觉得好酷啊，这里还蛮美的，这里也蛮美的。看一下地图，哦，大概在这个位置又发现一个喜欢的景点。附近有一些药草，如果我之后缺药草，可以特别来这边捡。可行者应该是指对岸那些吧，我们没事，不要过去招惹他们。好像靠近山边了，两只那个应该是青野者。Look out below.OK， 他路径会经过这，打架时间又到喽。不要再伸懒腰了，过来过来，来等你呢。好像有点不妙，等一下，
怎么会来了一只？怎么会来破事者？等等等等，这已经不是有点不妙，是非常不妙了。如果这边有破事者的话，我已经被牛牛包围。你看，你们没有什么威胁性啊！别这样，乖嘛，乖嘛，乖嘛！啊！他会过来吗？哦，他会丢石头过来哎。好有魄力，这家伙！我 what？ 两只！我觉得他们好像是过不来。好像是过不来。小心石头就好，刚好这边有个掩护。哎呦哎呦，不小心还是被砸到了一点。那个我要去我的不死的旅程，在下先行告退。好哦，拜拜。快拿出来，打到几下我就死了。没有，没有兵线可以做。哎哎，我觉得这不行，我觉得这不行，我把木头给用光了。能放弃了，还来啊！别了吧！哦，太惨了，我这样怎么追凶手？不该跟他们恋战，我想要在对岸应该可以轻轻松松。
没想到。意外的打到剑都用完了。Yeah, that wound needs seeing to. I think I'll drink some water. Anyway, this water is often getting touched. If it's against humans, then...Now they're hunting me. Ah, 血补满了，木头也又收集了不少。我真的没有想到有一天会做剑做到没有木头啊！我看一次要耗10根哦。哦，我这样用，难怪会用到木头都用光。终于，喜欢的话可以帮忙按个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千鸟熊频道。获得最新的影片资讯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